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翠。今天是2月2号，阳历啊。这个我从确诊新冠到现在已经25天了，在第13天的时候去检测的是转阴了，但是现在的话嗓子还是非常不舒服，就是特别痒啊，包括这个上半部分这点儿，感觉像是呼吸道啊或者是肺啊就是痒，就一直想咳哈。有时候你感觉说话没气啊，或者是想笑啊，实际上不是，就是一说话就感觉痒想咳。所以你有时候看到我的视频啊什么的，就感觉少气无力的，就不敢，就是太用劲儿的说，就是感觉嗓子痒。我本来是想去看家庭医生这2天，但是的话，这个店里面有一个大姐哈，她要回纽约，然后她要去做检测嘛。就回纽约要见这个朋友啊、家人呢，他想检测一下，回去也放心。我就想，我带他去的话，我也顺便再检测一回，然后的话，看看有没有那个什么变化哈。因为那个检测的话就非常快，就捅鼻子，然后结果的话10几分钟就出来了。我先检测一回，看看有啥变化没有，然后再说去不去看家庭医生。因为那个我妈他们俩都没有我这种症状，他俩都不咳，但是他俩都不抽烟啊。我是原来抽烟挺长时间，后来戒了，我不知道会不会跟这个有关系啊。因为我抽烟抽了10几年，然后的话戒烟戒了4年。实际上我现在这个咳嗽哈，跟我那个当时戒烟时候那个时候相比哈，还没那个时候咳的厉害。就那时候戒烟的前1、2个月吧，那时候咳的就跟这个痰有点像，都是比较黏那种痰。但是戒烟时候那个痰伴随着有脏东西，有点那种小黑块啊，跟那个绿豆那么大样的，有的比绿豆还大，或者是有点小血丝啊那样的感觉哈。那个可能就是那个你长期抽烟，尼古丁包裹着你的肺，然后你戒烟之后哈，这个肺的机能再恢复，然后的话就是，属于那种自愈的感觉一样吧，就不用再包裹着那个用那个粘液哈包裹着那个肺泡了，就把那个脏东西啊都给咳出来，清洁出来了，那种感觉哈。如果你戒烟的朋友应该会知道，那就是前1、2个月很难受，就是意思说是我现在这个咳哈还没有我戒烟的时候那个时候厉害，所以我也不是说是特别的担心这个哈，但是这个咳的症状会不会跟我原来抽烟有关系？这可是有可能，因为我抽了差不多有15、16年的烟了，戒了4年了。这是不是也算是，这种算是肺的基础不好哈？但我妈她俩都不抽烟，所以她俩也不咋咳，也没感觉这个喉咙啊还有这一块啊不舒服啊。她俩这个嗅觉、味觉都正常，但是我的话现在还没有完全恢复这个嗅觉、味觉，恢复了有个差不多60%、70%吧，比上个礼拜强，但没有彻底回来。刚才我妈在外面炒菜，这个我关着门，油烟味我能闻到了，还不错，非常好。因为上个礼拜我还闻不到，就离这么远，现在说明好挺多。但是这个还是有点不舒服啊，稍微有点担心，就是肺上面有什么像大家说的，有的人说那个后遗症啊什么的之类的哈，有没有就是新冠的这些病友吧？有没有跟我这个情况比较相似的？大家可以给我留言啊，或者是发私信一下，让我也知道这个往后的发展到底是啥样了。我现在没太多别的症状，像什么早期的那些肌肉酸疼啊、头疼啊，现在都没有了，体力也很好。体力也没有像原来那样，就是一点劲儿都没有啊，头疼那样都挺好，就除了这个嗅觉、味觉还有这个咳。因为这个有些华人朋友哈，在国外也得的比较早，有的我看还有的在好多地方，菲律宾啊，或者在欧洲的在欧洲那些国家的也都得的比较早。有没有像我这种的？还要咳多长时间？
因为我现在是这个确诊之后是第25天，有的说是嗅觉过2-3个月能彻底回来，但是这个咳呢，这个咳啥时候能停止呢？我就想着，如果再不好的话，就过2天就约那个家庭医生，因为这边看病太麻烦了，要先约那个家庭医生，还要到那儿先看，他再给你开药，或者是给你开单子，再去拍片儿，太麻烦这边看病。所以说是我先去带着那个大姐，我俩先去再检测一回啊，看看。看看啥情况，这2天就会去检测，明天或者是后天，你到时候会拍那个视频出来跟大家看看，再分享一下。行，那今天先到这儿，点个关注、转发、点赞、评论。好的，感谢大家观看本期视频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